想袂到代志拢已经到这个地步啊！慧婷还是无愿意放弃李俊杰，伊讲遮尔好，为什么我就是比袂过伊？我颠倒是该还乐俊杰啦。还乐宇，安怎讲？慧婷主善都哈俊杰呢，起码俊杰要落入他的魔掌当中。你敢想，慧婷敢有可能放伊煞？我看我可能还加贴几贴药材哦，甲俊杰补一下。喂，你今日一天到晚拢无正经的你。喂，杨大记得啊，我李俊豪啦。最近新闻是毋是做无聊的啊？我报一条劲爆给你啊！一品皇太子与市场小姑女两个人搞暧昧，而且小姑女个劈腿，市井羽豪们这段不被看好的感情，到我都继续落去。安怎？是毋是最精彩啊？迄标题甲内容哦，你会当写得愈淡咸愈好。还佫有啊，你买当交友天助。你千万爱记个，袂当人讲是我爆料的哦。袂啦，拜拜。这条新闻出来，阿妈对俊杰甲伊慧婷的代志，一点佫较无法度谅解。到时阵，我得当代替俊杰伫阿妈心目中的位置啊。唉，我迄可怜的俊杰啊，落入猎魔掌咧，通给阿爸是人弄真辛苦。什么咧魔掌？你莫记袂着家己介意的内心，就甲我当作是受气包，好不好？对我羡慕嫉妒恨。忘记了，我你搁较心酸诶。我准备要去跟我男朋友约会。哎呦，我的心好痛啊！哦，你竟然咧刺激我，伫我伤口撒盐。你是毋是想讲安尼，我对心要疼死啊？这无可能！我甲你讲哦，你对我迄兄弟啊，我是较好、较体贴、较温柔的啦。我是外兄。你这大口袋！你搞我！主持人到大汉啊，古料大学毕业典礼，陈一凡来参我会议哇，我真正无人来参我会啊。想袂到陈亦凡，敢会上你会哦？看起来你两个真正是青梅竹马。拜托诶，调讲的好不？你敢知影？伊上我什么会？什么会？菊花啊？就办公室迄款黄色甲白色的菊花。你这个人哪有这样趣味啊？啊，唔是啦，我意思是讲，伊安尼做真正做无好诶。后摆我若是拄到伊后，我一定替你好啊，干咩？我男朋友我真正无共款，有人通好我靠的感觉真正就好。你是当然的啊。啊对啊，慧婷，来，这个物件好咧。鸡肉燥饭跟半熟荷包蛋呢。是啊，我在来上爱食正巴这种的肉色饭，所以我就专工去请教伊要哪做，而且做这个便当给你的。希望以后我会当常常做好做。来，我给你吃。哈？你给我吃？买啦。当然啦，你是我女朋友，我当然爱给你吃啊。来。阿壮，我讲。哎呦，没办嘞。好吃。慧婷，你敢知影啊？我唔瞒这个话言，唔瞒偌久啊。我常常拢咧想讲，我若是一天真正甲你交往，第一摆约会，我一定要带你来我这个秘密基地，买你上向日葵，互你食到你上爱食的垃圾饭。即摆这个愿望啊，总算是实现。所以，这就是你的秘密基地。是啊，
阿爸，我若是心情无好的时阵，我拢会来吃。因为我不会来一届啦。偌久哦，我是无算过。回题我就是定定来就对啊。你听起来常常心情无好呢，为什么啊？有当阵我拢会想讲，我的人生是毋是有去用偷换过？我感觉我即马过的人生根本就不是我的。什么意思啊？其实伫我未出世的时阵，我妈压力就出大个。只要无生查甫的，我阿嬷就逼我妈甲阮爸离婚。所以自细汉我就知影，我的出世是我妈用来维护伊，也甲阮爸的婚姻，也到为止理解为止。所以你卖压力，互你感觉就无快乐诶。这个话我从来拢毋捌甲阮妈讲过。迄是因为我知影，伊会遮尔坚持，遮尔拼性命为你甲付出，拢是为了我。而且，我嘛知影，我这世人永远拢无到不答伊对我的温情。那安尼想，你其实一个真乖、真友好、真大心的囡仔。你有好好照顾你家己啊，而且哦，你对身躯边的人拢是遐尔温柔体贴。我若是你妈妈，我一定为你感觉足骄傲的。敢真正是安尼？当然啊，其实哦。我感觉你妈心内遐个委屈哦，不是因为你呢，是因为伊认为家己有伤济应该叛逆之人啊，就亲像伊认为家己应该好好友好大家，伊应该爱替你甲伊品酒调的，啊，搁有啊，伊应该爱替恁爸爸照顾恁恁家所有的人。你顾虑拢是别人的，你拢无想到伊家己。伊遐个应该，甲伊底甲拢无法度惭愧啊啦。听你安尼讲，袂输，敢若比我更较了解我妈呢。应该是因为我嘛是查某囡仔。啊，搁有啊。我细汉哦，伫幼儿园的时阵，我甲恁妈定定互相写批呢。是安尼。慧弟，较早我一直唔敢甲你告白，我是惊我妈会为难。不过即摆我已经想通啊，我决定要提出勇气，为我的人生活一遍。不是为了你家，嘛不是为了别人。慧婷，若是最后我真正变到一无所有，你敢会怪我？你若真正一无所有，你还跟我管？我会变做你的向日葵。我会互你做一个全世界上幸福快乐的人。我是咧甲你讲真诶，毋是咧甲你讲耍笑诶。我阿嬷一起起来哦，伊真正会把我所拥有一切全部拢给收回去。到时我就真正变成一个无钱、无地位，而且无头路的人。这真简单啊！我甲你请，你哦。来甲阮爸学煮食，叫阮爸的生日，安尼我就当大工吃着你煮的肉燥饭了呢。奇怪咧，我遮的问题，那个烦恼哪有你遮讲出来，拢变甲足简单。
我听起来那感觉你是在讲我头脑简单。头脑简单嘛是一个能力啊，我练得足新鲜的，无参像我，咁样烦恼东烦恼西，是假忝。我今晚有一个办法，会当让你脑筋一片空白。什么办法？是你先开始的哦。你最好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！慧婷，你想哪啊？慧婷啊，无啦，无代志，我做梦。我无代志啊，我要继续困。啊，你嘛紧去休困啊吼，晚安，紧去困，紧去困。慧婷啊，慧婷，李俊豪，哎，我袂当讲啦，啥做袂当讲啊？慧婷去李俊豪欺负，到底是安怎啦？慧婷进前去台中出差，迄拢是李俊豪设计。伊进前就捌对慧婷做过无礼貌的代志啊，即个又搁共款，真正是笨手。真正是哦。你别去动啦！我今摆有去你家吼，甲因讲这件代志啊，叫因还我一个交代啦。袂免啦，你袂当去啦。小哪袂当去啊？我去有车路我紧哦，啊，毋过我家己查某囝去互欺负哦，这口气哦，我吞袂落来啦。哇，你较冷静的啦！我有一件代志想要甲你讲啦。什么代志啊？俊杰有来救我，就因为安尼，阮两个就决定要交往啊。俊杰嘛，因为我的关系，互伊阿嬷有依赖，所以即马伊伫因兜伫咧公司的处境真足困难的。爸，我惊你若是搁走去你家，我惊俊杰日子会搁较歹过啦。对啦，爸，我相信俊杰一定会保护慧婷的。